关心健康话题，肝不好，人生是黑白的，也会严重干扰到睡眠。以中医的观点，熬夜容易伤肝，反之肝功能不好的人也比较会浅眠、失眠，长期缺乏深度的睡眠，心浮气躁，也会变得多梦、磨牙。但肝脏的功能受损减弱了，这个毒素就会不断的在体内累积，小腿也可能会频频抽筋，这些都一再凸显了养肝的重要性。而另一个肝功能可能亮红灯的警讯，就是频频睡觉打呼。如果您的打呼很严重，睡眠时呼吸不顺畅，都会牵动到全身的代谢，让本来默默工作的肝也会受不了额外的负担。鼾声如雷，睡眠品质不佳，这个看似日常的睡眠习惯，但只要长期音量大，情况越来越频繁，问题可能不只是出在睡眠品质，而是你的肝脏正在向你发出警讯。我们说呼吸睡眠中止症，它不是只是呼吸道疾病，它会影响到我们的脂肪的代谢，它也会造成我们的胰岛素的阻抗，那当中涉及的成因当然很复杂了，这综合在一起呢，就让我们健康的肝脏呢，它的脂肪就堆积，它代谢脂肪就出现异常，我们叫脂肪肝。医师指出，睡眠呼吸中止长期反复发生，会让身体代谢失衡，脂肪逐渐在肝脏堆积，从健康的鲜红色肝脏到脂肪肝，甚至肝炎到肝癌，这都是长期累积的结果。一旦出现异常，就不能再轻忽。脂肪肝它麻烦的地方就是说，它初期不会有症状。通常症状的话，通常都是很严重的肝病了，比如说很疲累，或者说全身皮肤黄黄的，或者是说他的肚子肿胀起来，里面有腹水，这都是比较严重的后果。除了定期的检查外，民众平时护肝最重要的功课，其实就是从饮食下手。怎么吃，吃多少，都会直接影响肝脏的代谢负担。可以先多摄取一些蔬菜水果啊，可以增加我们的膳食纤维、维他命或是抗氧化物。然后再来就是减少一些我们的高油脂或是高糖的食物，因为这两种的话都可以增加我们的胰岛素的阻抗，然后进而增加我们的肝脏的负担。然后这两个的减少的话，也可以减少我们身体的一个氧化压力。营养师提醒，护肝不一定要大改生活，只要从日常饮食做起就好，像是手摇饮减糖、少吃油炸、多吃蔬菜，这些小改变其实都能减轻肝脏代谢压力，也有助于改善睡眠状况。别让长期打呼成为健康的警告讯号。大爱新闻洪瑞李正宽台北报道。